如果一口气吃不完，不给老板双击啊？把用纸盖着，别倒塌了海鲜啊！霸王茄子，这个是28元一份儿，这是2吃的，一个是甜的，一个是咸的。先油炸过，然后再那个拌。财神爷说了，只要见此视频给双击的，今年发、明年发、年年发双击666啊！油炸个虾片啊！双击666，哇塞嘞！好不好？熟了啊，咱们开灶。拿不出来喽，好吃啊！这个是农家毛豆腐，也就是说会长毛的豆腐。再来那个小辣椒，吃起来有点像臭豆腐的感觉，非常的软糯。蒜泥蒸白肉。像不像鬼脸？这眼睛怎么扯这么大了？嗯。大鸡腿搂起来，笨鸡腿，太香了肉。一团混泥，好几种颜色混到一起了。哎呦，10年小店啊。嗯。15一只的棒棒鸡，然后可以给我15个双击，15个关注吗？可以。我是不是有点开心呀？大肠头哦，这我姐夫炒的，把我急死。哎，好吃。我就吃这个，看。这个挺好吃。鱼粉有点烫，吃个豆腐。太烫了。曲奇。火龙果，好酸奶。妈妈吃完你吃啊，来口吧，该姑娘。哎，留下你的小爱心。烤的鸡架。这个是百叶，金针菇，圣女果。好
冰。好冰啊！鸡肉手卷儿，没有肉松。这个是卤的水豆，卤的香豆。然后这个是面，这个是蟹面，在书房里面捞面，惬意呀。今天又是全家聚会，鸡丁、小丸子、烤鸭、杂粮包、大虾、糖醋里脊、小凉菜、小丸子。这个是馓子。鱼的肉里头得有味儿，那鱼做好的鱼弄出味儿来，什么的就是不咸。鱼是得咸一点。这个是假的奥利奥。土色。海蛎子啊，男人的加油站，女人的美容院，吃2个，蘸点辣椒。每一个都好肥啊！好肥啊！绿茶佛饼，我吃了4、5个了，真的挺好吃的。吃过。可惜了我的牙。麻辣烫吃起来，最好吃麻辣烫。看着特别好吃，特别甜。今天吃一个麻辣豆腐，你们那边有没有这样的超级辣的麻辣豆腐？确实挺辣的。大榴莲，今年我第1次吃，有没有爱吃的？先祝你们新年快乐，万事如意，恭喜发财，红包单。我没吃过这个，第1次吃，感觉跟荔枝差不多，但是比荔枝要更酸甜一点。琥珀糖。迷彩扣肉。大冻梨，超级甜，这盘太沉了。
我后面还有鹅呢。猪蹄儿老烂乎了啊！马上直播，直播一会儿啃猪蹄儿。小猫的奶油蛋糕，鼻子都是奶油。我最爱的虎皮尖椒，香。来个一口吃果冻鱼啊，宝宝们，双子叶宝宝们啊！黑可放的。红油粉丝啊！上姐，我厉害吧？上点啥？讲点个活的。还有小鹌鹑蛋。老铁们，猪皮蛋啊！老姐做的，能不能给老姐送个双击？太有弹性了。排骨炖萝卜，好烫啊！这个是霸王茄子，酸甜口的。酸酸甜甜。这是章鱼小丸子，超级香。拔丝地瓜，看拔没拔丝？我老公拔的丝。榴莲，好甜。吃的是死亡麻辣烫，配着我死亡发型。这么晚了，老铁还有方鸡吗？小鸭包，
啥不一样色呢？有浅的有深的，带馅儿的。豆沙的。来个海参刺身啊！刚刚解剖完啊，来一口，来一小口啊！是个巧克力，这个视频给我双击的老铁2018都发财，徐福记的巧克力，好吃吧？好吃啊！我吃。后面夜景漂亮吧？不用了，不用了，不用了。大排骨。好像有点没烤熟。吃儿菜。听过吗？韭菜盒子。给你宋哥喝点啊！你没喂咱锅子，你给推过好多了。感谢白团圆。这么多次我是开房的，你都没跟我学。完了。那行，我今晚。刚炸好的鸡柳。原木炸蟹，年前再来一波，绝对个个让你肥的流油啊！不清楚，只吃膏。买了一筐草莓，你们可以看到后边的那个。大馋套中吃完好轻松，造起来。吃猪蹄儿，祝大家多挣钱少生气，双击都得人民币。炸果子，特别甜。冻柿子，带冰碴的。啊，爸呀，真特别好吃。这个是加了红酒的什么蟹？蟹肉卷。蟹肉卷，加的是红酒的，特别香。咕噜翻我，好吧哟。有喜欢吃这个的吗？一口闷。过年了啊，这个各种聚会各种约哈，在家不丢人，出去吧该丢人了，所以呢，尽量自己在家补好。不给放机会不会？
这个最长披萨，喜欢老铁给瑞瑞来个双击哦，谢谢。春饼，这得拌一下。然后最后缺的就是这点料，底下都用完了。麻辣肠，这个是解过泡的啊，看一下。猜一下这个是什么？咱们也给它解个泡啊。Hello， 宝宝们，疯狂扇贝肉，3串，一串串撸吧。喜欢的给我双击和关注啊！来，老铁们，爆头啊！双击扣9，谁扣谁有啊！哇，有沫没沫？10块钱一个的烤茄子，看一下，可以拉丝儿的茄子。进来的老铁双击加关注啊！吃一个橄榄，不知道好不好吃。这个汁都好酸呀，好难吃。此视频已开曝光啊！只要见此视频给双击的，你们都是老板娘大老板啊！祝你们2018发啊！双击啊，双击666！我天哪，漂不漂亮啊？开灶啊，已经熟了，太烫。双击666啊！他就告我就是9份就硬了，你摇不动了。我一想我这个牙，那不行啊，然后这样式儿，干嘛？